做了女神3年舔狗后，我转头接受了默默喜欢我5年的沈听。婚后半个月，我们新婚燕尔，蜜里调油。可突然有一天，他人间蒸发。我发疯的找到他时，他正趴在男模身上调笑。男人就那样，先冷冷他，这样才能把他变成我的狗，最后再狠狠抛弃他。于是我果断放手，让他的深情成为笑柄。可后来，他却当着所有人的面下跪，哭着求我回来。度蜜月前夕，妻子沈听却人间蒸发了。第一天，我焦急问遍他的家人和朋友，毫无头绪。第二天，我哭着求警察立案，却没有任何线索。第3天，我不眠不休地找人，最后晕倒在路边。还是沈听的朋友梦英不忍心说了实情。听姐可能是去港城的白风了，之前她说过，蜜月之前找个机会去那儿放松。我立马买了机票，赶到白风，率先见到的却是沈听，浅笑着趴在男模身上调笑，鲜白的手指正挑逗似的戳着身下男人的腹肌。包间内传来女人此起彼伏的喘息与喝彩声。告诉你们，这个男模身材和顾慈有的一拼，不过摸多了也就腻了。众人哄笑，沈听倒不觉得尴尬，借着男人的身体半倚在沙发上。一想到他舔了周诗雅那个贱人3年，高中时别人吹出来的高岭之花都是胡扯，骗到手发现男人啊就一个样，亏我喜欢他5年，当时真被猪油萌心了。听说顾慈这几天一直在找听姐，都快疯了，听姐不考虑理他？他也配，早都想出来了，先冷冷他，以后才能更好的调教，让他变成听话的狗。你们说训人和训狗是不是一个道理？人群响起一阵赞同，而我的心口泛起密密麻麻的刺痛。当初追他又暗恋也是一时兴起，谁让他早几年心里只有周诗雅那个女人，等我再逗逗他就踹了他。婚姻可束缚不了我。他的表情满是压抑后的轻松与自得，唯独没有爱意。可明明当时全网都在称赞他对我的爱意之深，更是有人称他是我的救赎，纷纷磕起了我们这对真 CP。求婚成功那天，我和他都哭红了眼。一个女孩子高调告诉全世界她得偿所愿，这份勇气让我不由得感动又后悔。我舍不得让他输，结果输得彻底的人是我。在这场爱的游戏中，沈听才是真正的主导者。我颤颤巍巍地走出了会所，此时港城下起了小雨，淅淅沥沥的雨声中，行人并不多。坐上飞机那刻，我的头脑发沉，恍惚之间忆起了往事。大2那年，是我第一次见周诗雅，她帮我扶起被城管破坏的摊子，笑着递给我手帕。那一瞬间，我心动了。从最开始示好到表白，每一步我都精心规划，力求能成功。久而久之，我是周诗雅舔狗的事人尽皆知。F 大的众人秉着看戏的念头，想看看我最后结局如何。1个月、2个月、半年、1年、3年，周诗雅虽然不谈恋爱，但无论如何也不答应我的表白。我想放弃时，她又鼓励我再努力努力，告诉我只要我再坚持，她说不定就会对我有感觉。开始我深信不疑，继续舔她，无时无刻的关心照顾她。可后来她满眼厌恶地看着我，当众嘲讽我自甘下贱，我便知道无论如何她不会喜欢我。直至她官宣有男朋友后，我彻底心死，决定放手。为了忘记过去，大学毕业后，我毅然决定来到京师读研。到达京师那个晚上也是雨天，当时沈听高兴地冲我打招呼：顾慈，我看了 A 大的录取名单，你也在，以后一起读研了。其实我从没注意沈听这个安静的女孩，仅有的记忆停留在高中。高考毕业前，沈听把暗恋我的笔记递给了我，一字一句诉说她对我的爱意。对不起，我不能接受。扎着双马尾的沈听那天哭了，却强笑着拿回笔记本冲我鞠躬。那好，但是我是不会放弃追求你的。后来沈听出国留学，每月都会寄回来她觉得好玩的东西和精美的礼物，我并不需要，所以又托人寄还给了她。直到大4那年，她不再寄了，我以为她放手了，没想到她来到了我身边。顾慈，我可以等，时间可抵万难，连上初高中好多年我都等过来了，现在我不怕等。她的真诚与热烈让我体会到被爱的感觉，我渐渐地开始对沈听萌生好感。后来确认我喜欢上了沈听后，我决定和她坦白。那天她红着眼依偎在我臂弯里，虔诚地吻上我的唇。阿慈，我终于等到了。这句话里的欢喜与哽咽，我到现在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我开始认认真真筹划我们2个人的未来。无父无母的我，能给她的东西实在太少，所以我毅然决定研2退学去创业。我希望能用自己的双手给沈听提供最好的物质保障。所以那几年里，我拼命谈投资、做项目、跑应酬，喝酒喝到胃穿孔都是常有的事。终于在28岁那年，我的公司成功上市，我包下整成的无人机向沈听求婚。我以为婚后等待我的会是幸福美满、相伴一生的日子，可现实却是蜜月还没开始，他就急不可耐地出去找别的男人。他的所作所为像一把锋利的刀片，凌迟着我的心，生生将我对他的爱意一点一点撕裂碾碎。爱人者先爱己，这个道理周诗雅早就教会了我，可到了沈听这里，我却偏偏忘了。留存好会所里拍下的照片后，我回到了婚房。我一股脑把婚礼的喜字、床单、被褥全都收拾好，扔到了客房。既然沈听想把我训成听话的狗，那我们就拭目以待。我没有告诉任何人我的去向，当然也没几个人会关心。别墅内摆放着一箱又一箱他大学寄给我的礼物，小到纽扣，大到玩偶。
他都整齐的码好放在箱子内。婚礼当天，他笑着打趣：“这可是嫁妆，代表我们的回忆。”现在看来多么可笑！我靠在床边，心脏一抽一抽的阵痛，脑海里回荡着沈听不屑的神情。明明不久前他在父母亲朋前说爱我，现在羞辱鄙夷我的话却是张口就来。订婚后，他经常记录我们的日常发到网上撒狗粮，真诚向网友讲述我们的爱情故事。那时他笑着在镜头前揽着我的手，感谢顾先生让我这个暗恋者大获全胜。所以什么时候起我输了却不自知呢？我摘下了手指上他亲自设计的婚戒，放在了红色的戒指盒里。无论如何，镜子碎了就是碎了，破镜重圆不过是自欺欺人。发呆时，电话铃声响了，是一个陌生的电话。是顾慈顾先生吗？我是徐锦州，听听在国外的前男友，有机会我们见一面。他总说我不如你，一直想见见。如今我回国，正好祝贺你们新婚快乐。前男友？可沈听说过自己没谈过恋爱，原来欺骗从这里就开始了。我说自己不方便，然后愤然挂了电话，喉间一阵苦涩，眼泪也止不住的流了下来。我以为满心满眼都是我的女孩，却给了我致命一击。第二天，我照常上班，明面上装作不知道沈听的下落，派人去找，实际却坐在办公室里悠闲的喝茶。他的父母和朋友都不急，我这个丈夫急什么？再说了，沈听说过训人和训狗一个道理，正好我来试试。周诗雅却突然找到了我的公司，她依旧和大学时一样优雅又高傲，一开口就是带着嘲讽的毒舌。她提起前几天她的好姐妹在白风会所看到了沈听，说沈听一口气点了10几个男模，语气里满是对我挑的妻子的不屑。她精致的脸上满是得意，说当初我不该轻易放弃，她最喜欢考验别人，要是我再坚持2年，她说不定就答应我了。没想到我转头喜欢上了别人，还是她最讨厌的人。我冷着脸问她到底想表达什么，周诗雅的话顿住，尴尬的笑了笑，说我不追她之后，她才知道我当初有多喜欢她。现在她可以给我一个机会，只要我赶紧和沈听离婚。我忍不住失笑，从前怎么没发现周诗雅的脸皮能厚到这个地步？我明确告诉她，沈听怎么样都和她无关。不要用一种施舍的语气来挽回一个舔狗。我一字一句地告诉她，追了她3年都没能成功，我又不是犯贱，凭什么还要回头自取其辱？周诗雅还想再说什么，闻声赶来的保安已经到了办公室门口。顶层总裁办公室的落地窗外是金氏鳞次栉比的摩天楼宇，正午的阳光透过双层防紫外线玻璃斜斜切进来，在光可见人的黑檀木办公桌上投下一道明暗交界的线，空气中浮动着顶级沉香冷冽沉静的香气，却压不住我胸腔里翻涌而上的戾气与厌烦。我指尖抵着冰凉的桌面，骨节因为骤然收紧的力道而泛起青白。我冷声吩咐保安把不相干的人赶出去，别什么阿猫阿狗都往公司里放。周诗雅脸上那副胜券在握的高傲神情，在这一刻碎得彻彻底底，精致的柳叶眉狠狠拧在一起，上好的粉底液也遮不住她瞬间涨红又泛青的脸色。周诗雅的脸骤然变得铁青，气急败坏地喊着我的名字，说我不能这么对她。她鞋跟狠狠碾过光洁的大理石地面，发出刺耳的摩擦声响。她恨恨地跺了跺高跟鞋，最终还是被保安架着胳膊拖了出去。她尖利的叫喊声顺着半开的办公室门传进来，又很快被厚重的门板隔绝在外。原本吵闹的办公室瞬间恢复了安静，只有中央空调出风口发出的轻微风声在空旷的房间里轻轻回荡。我抬手捏了捏眉心，指腹按压着突突直跳的太阳穴，心里止不住的烦闷，疲惫感像潮水一样从4肢百骸涌上来，裹着心口密密麻麻的钝痛，压得我几乎喘不过气。沈听，这一次你又会编出什么样的理由呢？我收回落在窗外的目光，指尖划过冰凉的手机屏幕，解锁了黑屏的手机。打开手机后， QQ 上赫然传来一条陌生的验证消息，红色的未读提示标在屏幕上格外刺眼，像一道扎眼的伤口。发消息的人自称徐锦州，让我通过一下好友申请。我只觉得莫名其妙，心底涌上一股强烈的不安，像有冰冷的蛇顺着脊椎往上爬。刚想退出拉黑他，一条新的消息就弹了出来，直接越过了好友申请的限制。我指尖不受控制地颤抖着，点开了那张弹出的照片。屏幕的冷光映在我眼底，刺得我眼球一阵阵发酸发涩。照片的像素很高，每一个细节都清晰的仿佛就发生在我眼前。消息里是他和沈听接吻的照片，拍摄地点就在白风会所的门外。沈听身上穿的那件酒红色吊带裙，是我上个月特意找高定工坊为她量身定制的生日礼物。她平日里总爱窝在我怀里，说这条裙子的颜色衬她的肤色，说只有在我面前才会穿这么性感的款式。可此刻，这条裙子穿在她身上，正依偎在另一个男人的怀里，唇齿相接，眉眼间满是缱绻笑意。照片的拍摄时间是昨晚12点，照片的背景里，港城的夜空被漫天炸开的烟花染得绚烂夺目，金红相间的烟火一簇簇在墨色的天幕上绽放，流光碎影落在他们相拥的身影上。他们身后是漫天绚烂的烟花，仿佛在见证着这2个人的爱情。我瞬间反应过来，心脏骤然一缩，像被一只无形的大手狠狠攥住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熟悉的剧痛席卷了全身，从心口蔓延到4肢百骸，每一寸骨头都在泛着疼。我忍不住浑身颤抖，指尖抖得连手机都快要握不住。
住，冰凉的机身从掌心滑落，砸在办公桌上，发出一声闷响。脑海里不受控制地闪过求婚成功那天的画面，每一帧都清晰得像昨天才发生。那天我们在落日下拥抱，橘红色的晚霞铺满了整片天空，把我们的身影拉得很长很长。晚风卷着淡淡的栀子花香吹过来，拂动了他耳边的碎发。他趁我不注意，偷偷亲上了我的脸颊，唇瓣柔软的触感还残留在我的皮肤上。他漂亮的眼眸里满满都是我的影子，轻声说着我的阿慈好好看。可现在呢，我们已经结婚了，红本本上的合照还摆在卧室的床头柜上，婚礼上的誓言还回荡在耳边，他却已经转身投入了别人的怀抱。照片带来的冲击像一把烧红的烙铁，狠狠烫在我的心脏上，每一次跳动都带着撕裂般的剧痛。眼前的视线开始一阵阵发黑，耳边的嗡鸣声越来越响，盖过了办公室外员工交谈的细碎声响。我扶着冰冷的墙壁，才勉强稳住摇摇欲坠的身体，喉间涌上一股腥甜的铁锈味。我强撑着不适走出电梯，脚下的地毯像踩在棉花上一样虚浮的没有半点实感。走廊里的灯光在我眼前晃成一片模糊的光晕，身体里的力气像是被瞬间抽空了一样。迷迷糊糊之际，听到了熟悉的声音。那道声音我听过无数次，在深夜的枕边，在求婚的现场，在每一个他喊我阿慈的瞬间，熟悉到刻进了骨血里。我的身体再也撑不住，顺着冰冷的墙壁滑落在地，彻底失去了意识。消毒水的味道率先钻进鼻腔，清冽又刺鼻，带着医院特有的冰冷气息。我费力地掀开沉重的眼皮，睫毛上还沾着未干的湿意，纯白的天花板映入眼底。旁边的心电监护仪发出规律的滴滴声响，一下下敲在耳膜上。再次睁开眼睛，对上的是沈听满是担忧的眸子。他坐在病床边的椅子上，上半身微微前倾，长发松松地挽在脑后，几缕碎发垂在脸颊边。他开口和我解释说，医生说我是心情起伏太大，过度劳累才晕倒的，嘴里说着对不起，还落了2滴泪，模样看起来楚楚可怜。泪珠顺着他的脸颊滑落，砸在白色的床单上，晕开一小片深色的水渍。换作平日，我早就心疼的把他抱进怀里哄了。他还像往常一样叮嘱我说，钱是挣不完的，一定要注意身体。他的指尖轻轻抚上我的额头，动作温柔的和从前没有半分差别。可这几天我不吃不喝，发了疯一样寻找的人，此刻却丝毫没有要解释自己消失原因的意思。怕是他根本就不在意吧，不在意我会不会着急，不在意我会不会崩溃，不在意我会不会因为他的消失把自己逼到绝境。我转过头，不去看沈听的脸，避开了他伸过来的手。病房里白色的窗帘被风吹起，带着窗外的阳光落在我的脸上，刺得我眼睛发酸。我开口问他这几天去了哪里，说我很担心他。余光里，我瞥见沈听的脸色瞬间白了几分，握着水杯的指尖微微收紧。他讪讪地笑了笑，眼波流转间飞快地闪过一丝慌乱，又很快被他掩饰过去，编了个借口说国外有个朋友临时办生日派对，他当时手机丢了，没来得及和我说，今天刚下飞机就立刻来找我了。他嘴里反复说着对不起，说让我担心了，眼眶红了一片，像只受惊的小兔子。这套把戏他在我面前演过无数次，每一次都能让我心软妥协。可这一次，我只觉得无比的讽刺和恶心。见我没有应声，他小心翼翼地端起一旁的鸡汤，就要喂我喝。病床边的床头柜上放着一个精致的保温桶，是他平日里最爱用的那个樱花粉的款式。保温桶的盖子被掀开，浓郁的鸡汤香气瞬间弥漫开来，混杂着他身上那股陌生的甜腻的香水味。那香水味不是我给他买的任何一款，带着陌生的男士古龙水的烟草尾调，刺得我鼻腔一阵发酸。脑海里瞬间闪过会所里他趴在男模身上的画面，闪过他和徐锦州相拥接吻的照片，那些画面像潮水一样涌进脑海里。我的胃里瞬间一阵翻江倒海的恶心，飞快冲进厕所，昏天暗地地干呕起来。冰凉的瓷砖抵着我的掌心，胃里的酸水一阵阵往上涌，我却什么都吐不出来，只有心口的痛感越来越清晰。冰凉的自来水拍在我的脸上，镜子里的男人脸色惨白，眼底布满红血丝，狼狈得不成样子。良久，沈听的声音才从门外传来，问我身体怎么样，有没有事。他的声音里带着恰到好处的担忧，听不出半分心虚。犹豫了2秒，他刚想扶我躺下，手机铃声却突然响了。那铃声急促又尖锐，在安静的病房里格外刺耳。他立刻就跑了出去接电话，脚步匆忙的没有半分犹豫。虚掩的门缝里传来他刻意压低的说话声，语气里带着我从未听过的温柔和急切。几分钟后，他满脸歉意地看向我，说自己有急事要先走，让我好好休息。他甚至都没走进来再看我一眼，拿起沙发上的包就转身离开。高跟鞋踩在走廊地砖上的声音越来越远，很快就消失在了楼梯口。他行色匆匆地离开，仿佛真的有什么10万火急的事情。我缓缓坐起身，目光落在床边的垃圾桶里，床边的垃圾桶里赫然放着那碗一口没动的鸡汤，还有数张纸巾。他连最基本的表面功夫都懒得做了吗？他可以变心，可以主动和我说不爱了，要和我离婚。可我最讨厌的是他把我当成傻子一样，一遍又一遍的欺骗。我原本想过，如果他肯坦白，我们就和平离婚。可他到现在还想着敷衍我，骗我。也是，还没玩够我的真心，他又怎么会轻易放弃？或许我自始至终认识的那个沈听从来都是假的，国外的一切暗恋成真的谎话，推脱搪塞的借口，全都是他对我的报复。
就因为我追了周诗雅3年，我就成了罪人，就让他觉得丢人了吗？窗外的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病房里的光线越来越暗，只有心电监护仪的绿光在黑暗里微微闪烁。我一个人坐在病床上，直到深夜都没有再等到沈听回来。几个小时后，徐锦州不厌其烦地给我发了一张又一张照片，消息提示音一声接一声地响起，像重锤一样一下下砸在我的心上。有沈听穿着性感的衣服在舞池跳舞的画面，昏暗的灯光下，她的裙摆飞扬，笑靥如花，身边围着一群陌生的男人。有他窝在他怀里小憩的样子，他闭着眼睛靠在他的肩头，身上盖着他的外套，画面亲密的刺目，还有他们之间暧昧火热的聊天记录，字里行间的亲昵与露骨，是他从未对我有过的放肆。他发来挑衅的消息，问我都到这份上了，还不打算和他见一面？我气得发笑，胸腔里的怒火几乎要冲破胸膛，指尖在屏幕上用力到几乎要把屏幕捏碎，直接回了消息，定了见面的地点在顾氏楼下的咖啡厅，时间是明天上午9点。过10步后，我的指节因为用力紧握而微微发颤，心里却有些疑惑，徐锦州这么做难道就只是为了挑衅我，还是说他另有目的？夜色渐深，我躺在空旷的病房里，睁着眼睛看着天花板，一夜无眠。窗外的天从墨黑变成鱼肚白，第一缕晨光透过玻璃照进病房的时候，我起身换下了病号服。第二天我准时到了咖啡厅，清晨的咖啡厅里人不多，舒缓的爵士乐在空间里轻轻回荡，空气中浮动着咖啡豆烘焙后的醇厚香气。徐锦州正悠闲地坐在靠窗的座位上喝着咖啡，指尖夹着一支未点燃的烟，他的眉眼和我有几分相像，只是身形要比我瘦弱不少，气质里带着几分玩世不恭的纨绔气。他抬眼看到我走进来，放下手中的咖啡杯，嘴角勾起一抹带着挑衅的笑。他开口和我寒暄，说久仰我的大名，费了好大的劲才把我约出来，实在不容易。他也没有绕弯子，直接开门见山，说他喜欢沈听，却又恨沈听一直把他当成我的替身。几年前两人闹了别扭，沈听才回了国。他还说早些年沈听确实是喜欢我的，可现在就不好说了。他说话的时候眼神里带着浓浓的不甘与怨怼，还有几分刻意的炫耀。我低声笑了起来，笑声里没有半分暖意，只有一片冰冷的嘲讽。反问他是以什么身份和我说这些话，是男小三还是前男友？只觉得他的所作所为无聊至极。我拿起搭在椅背上的外套，起身想要离开，徐锦州却猛地拍了一下桌子，咖啡杯被震得晃动起来，褐色的咖啡液溅出了杯口。沈听的第一次给了我，他的声音不算大，却字字清晰地钻进了我的耳朵里，像一道惊雷在我的脑海里轰然炸开。可是新婚那天我碰他的时候，他明明我僵在了原地，双腿像灌了铅一样沉重，连抬脚的力气都没有。其实早在知道沈听隐瞒我，他谈过恋爱的时候，我就该想到这一点的。那些被我刻意忽略的细节，那些不对劲的瞬间，此刻全都在我的脑海里一一浮现。面前的徐锦州放声笑了起来，带着胜利者的得意与张狂。他起身凑近我的耳边，说我应该也猜到了，沈听去补了膜。他都知道的事，我这个丈夫却还被蒙在鼓里。他说话时呼出的热气带着烟草和咖啡的味道，刺得我耳膜嗡嗡作响。刹那间，我感觉全身的血液都在倒流，心上一直紧绷的那根弦骤然断裂，耳边的所有声音都消失了，只剩下自己沉重的心跳声，一下下震得我头晕目眩。我不知道徐锦州是什么时候走的，只依稀记得他那副洋洋得意的眼神，那眼神像一把锋利的利刃，狠狠扎穿了我的心。我坐在座位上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直到面前的咖啡彻底凉透，才缓缓回过神来。我结了账往外走，初夏的阳光落在身上，却没有半分暖意，只觉得浑身冰冷，手腕却突然被人紧紧拉住，柔软的指尖带着熟悉的香水味，是周诗雅惯用的那款木质香调。拉住我的人是周诗雅，她开口嘲讽我的眼光，说沈听那样的烂货，我居然也能瞧上。她的脸上带着幸灾乐祸的笑意，眼底却藏着一丝不甘与嫉妒。我用力甩开了她的手，冷着脸说这件事与她无关，问她天天盯着我，到底有意思吗？周诗雅的目光暗了暗，握着包带的手指微微收紧，语气里满是不甘，问我凭什么不追她了，选了沈听那个女人，沈听到底哪点比得上她？我失声笑了出来，笑声里满是嘲讽与悲凉。我和沈听在一起的时候，她从来没有出现过，反倒是我们结婚之后，她3天2头地出现在我面前，疯狂给自己刷存在感。当年我捧着一颗真心追在她身后的时候，她弃之如敝履，如今我转身离开，她却又回过头来想把我捡回去。我抬眼勾了勾唇，眼底没有半分笑意，让她管好自己，说我顾辞，不会原谅任何一个伤害过我的人。我反问她，难道她忘了当初是怎么当众羞辱我的？难不成是如今上了年纪，记性也变差了？当年那些围观者的哄笑声，她眼里的厌恶与鄙夷，那句自甘下贱，我到死都不会忘记。周诗雅被我说得满脸通红，精致的妆容都快要维持不住，面色难看至极。我没有再管她，径直往外走，没有再回头看她一眼。不管是沈听还是周诗雅，伤害过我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原谅。当天晚上，沈听去了医院，见我早就已经出院，她嘟着嘴回了家。别墅里的灯只开了玄关的一盏，暖黄的光线落在她身上，她换鞋的动作带着几分刻意的娇憨。她开口问我
怎么出院了都不告诉他，是不是还在生他的气？他笑着往我的怀里钻，身上的香水味呛得我胃里一阵发闷，还是那股陌生的混着男士烟草味的甜腻香气。他软着声音哄我，让我别生气了，说他是真的有事，今晚一定会好好补偿我。说着，他就伸手想要解开我的皮带，指尖带着微凉的温度触碰到我皮肤的瞬间，我浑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我强忍着心里的恶心，微微侧身避开了沈听的触碰。我开口和他说，我刚出院太累了，今晚先休息，没有生他的气。他似乎并不相信，抬眼盯着我看了很久，漂亮的眸子里带着探究，直到没从我脸上看出什么破绽，才揉下声音来。他说好吧，让我等他一会儿，他要去给我做粥。他说上次的鸡汤我好像不爱喝，他就扔了，这次一定要好好照顾我，让我尝尝他的手艺。他兴冲冲地往厨房走，裙摆随着他的动作轻轻晃动，一副要证明自己对我的关心的样子。可前几天把他从医院叫走的人，明明就是徐锦州，哪里来的什么闺蜜？想起助理递给我的那些照片，我的内心一阵痉挛，密密麻麻的痛感顺着血管蔓延到全身。既然沈听这么喜欢装，那我就奉陪到底。夜色渐渐沉了下来，别墅里只开了客厅的几盏暖光灯，光线昏黄柔和，却照不进我心底的寒意。我坐在2楼书房的单人沙发上，指尖划过书桌的木纹，书桌的一角放着一本磨了边角的真皮笔记本，是沈听在我30岁生日那天送给我的礼物。他当时说，希望我能把我们之间所有的美好瞬间都记录下来，等我们老了，就一起翻着这本本子回忆。我拿起书桌上的笔记本，一字一句地写了起来。钢笔的笔尖划过细腻的倒领纸，留下清晰的黑色字迹。落笔的时候，我的指尖却没有半分往日里的温柔，只剩下一片麻木的冰冷。从和沈听在一起的那天起，我就喜欢记录我们之间的日常，有时隔几天，有时隔几周，我都会洋洋洒洒地写上一篇。前几年的记录我都放在了书房下面的柜子里，锁进了最深的抽屉，而近1年的记录都放在卧室的抽屉里。之前我特意放在那里，想着沈听哪天发现的时候一定会很惊喜。可现在1年过去了，这个笔记本依旧没有被打开过，他从来没有翻看过，从来没有在意过我为他写下的那些温柔与期许罢了。做戏总要做足全套，我抬手握了握笔，指腹摩挲着冰凉的笔身，装作满心欢喜的样子，在本子上写下了内容。我写着听听为我做粥了，我好开心，虽然身体很难受，但是有听听陪着就很幸福。我还写着，有一个自称是听听前男友的人找上门了，我不认识他，他似乎对听听别有用心。写完之后，我故意咳得很大声，一声接一声，咳得撕心裂肺，引得沈听焦急地从厨房跑了出来。他光着脚踩在木地板上，连拖鞋都没来得及穿，脸上满是慌乱。他跑过来问我有没有事，语气里满是担忧，伸手就要摸我的额头。我费力地摇了摇头，和他说没事，就是普通的感冒，我不饿，让他快别忙活了，早点休息，万一做饭的时候再受伤就不好了。听到这话，沈听明显放松了下来，眼底的慌乱瞬间消失不见。他轻轻倚在我的身边，头靠在我的肩膀上，呼吸渐渐变得平稳，没过多久就睡着了。等他睡熟之后，我轻轻挪开他的身体，拿起了他放在床头柜上的手机。他的手机没有锁屏，还是我们在一起时设置的我的生日，多么讽刺！屏幕亮起来，上面赫然是粥铺外卖的取消订单，下单时间就在他跑进来看我的前1分钟。我起身走到1楼，旁边的厨房干净的和新的一样，连一点烟火气都没有，锅具整整齐齐的挂在墙上，米缸里的米还是满的，连盖子都没有被打开过。他大概是忘了自己从来都没有做过饭，一个连米放在哪里都不知道的人，又怎么可能会做粥呢？我把笔记本放回原位，和衣躺了下来，借着窗外透进来的月光，我看着身边熟睡的沈听，她的眉眼依旧漂亮，睡着的样子乖巧又温顺，可我却只觉得陌生，只觉得浑身发冷。之后的几天，我没有再管沈听的行踪，对她晚归的借口也从不多问，而她也乐得清闲，懒得再费尽心思的应付我。每天出门的时间越来越早，回来的时间越来越晚，我决定率先出击，在一个她刚回家的清晨，拨通了沈听的电话。我在电话里和她说，我们抽空去旅行补度蜜月吧。之前因为她出国的事一直没办成，我最近事情太多，让她来全权策划。电话那头的沈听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即传来了她惊喜的笑声，带着毫不掩饰的雀跃。她满口答应下来，喊着我老公，说他早就想出去玩了。这下正好，挂了电话之后，沈听就开始紧锣密鼓地准备起来。他每天都抱着平板窝在沙发上，查着各种旅行攻略，脸上带着藏不住的笑意。小到出行要用的日用品，大到旅行攻略和机票酒店，他都一一订好，做得无比用心。他依偎在我的怀里，软软的身体靠在我的胸膛上，甜甜地和我撒娇。他说他好开心，说我对他真好，还和我说这次我们要去太平洋那边的一个小岛，风景特别好看。沈听洋洋得意地和我讲着他的旅行计划，眼里闪着贪婪的光。我低头听着，却瞥见了他领口散开，露出来的胸口大片的暧昧红痕，新旧交叠，刺得人眼睛生疼。他连最基本的遮掩都懒得做了。每天
我都会在笔记本上记录内容，小到我们之间的生活细节，大到我为蜜月准备的礼物。我写着阿听真的很用心，这次蜜月之旅一定会成为我们最美好的回忆。我写着现在还太早，过2年我们就备孕，将来一定会有一个很可爱的孩子。我写着我会一直陪着听听，每一个字都写得温柔缱绻，像我从前对他的爱意一样。可落笔的时候，我的心里没有半分波澜。几天之后，徐锦州终于按捺不住，直接发了一条公开的动态，发在了他们共同的好友圈里。他说谁说破镜不能重圆，他的爱人早已回到了他的身边。动态的配图是他和沈听手牵手的照片，2个人的手指交握，戴着同款的情侣手链。底下有很多人接连评论祝他们幸福，还有人调侃他们终于修成正果。动态的末尾，他还加了一张酒店的房卡照片，房间号清晰可见，其中的意思不言而喻。坐在床边一直玩手机的沈听低头笑了起来，肩膀微微颤抖，眼里满是藏不住的笑意。我能感受到他偷偷瞄过来的目光，里面隐隐带着心虚，还有几分有恃无恐的笃定。他笃定我什么都不知道，笃定我还像从前一样被他玩弄在鼓掌之间。半晌，他放下手机，走过来，坐在了我的腿上，双手环住了我的脖子。他和我说，她的闺蜜发烧了，她得去照顾1晚上，今晚不能陪我了。他的语气里满是抱歉，连连亲着我的嘴唇，唇上的口红沾到了我的嘴角。等他走后，我忍着满心的恶心，拿起纸巾狠狠擦了擦嘴，直到嘴角的皮肤擦得发红发烫才停下。我拿起车钥匙，开车跟了上去。黑色的车身影在夜色里不远不近地跟着他那辆白色的跑车。车子很快停在了市中心一家5星级酒店的门口。他熟门熟路地走进酒店大堂，和前台说了句什么，就拿着房卡走进了电梯。我坐在酒店的大厅里，坐在角落的沙发上，想给自己做最后的思想挣扎。墙上的时钟滴答滴答地走着，秒针一圈圈转过，1个小时，2个小时。沈听始终没有从酒店里出来，我的心一点一点地彻底凉了下去，最后一丝温度也消失殆尽。最后，我起身走进电梯，按下了他上去的那个楼层。深夜的酒店走廊里铺着厚厚的米白色地毯，吸走了所有的脚步声，安静的只剩下我自己沉重的呼吸声。廊顶的水晶灯散发着昏黄暧昧的光线，空气中浮动着淡淡的香氛味，还有从房间门缝里溢出来的烟酒气和甜腻的香水味。我站在厚重的实木房门前，指尖抬起，却迟迟没有落下去敲门。我的心脏在胸腔里疯狂的跳动，撞得肋骨一阵阵发疼，心底还残留着最后一丝可笑的自欺欺人的奢望。我希望里面的人不是他，希望这一切都只是我的错觉，希望我推开门看到的是完全不同的景象。可下一秒，房间里清晰传出来的声音彻底碾碎了我最后一丝奢望。房间里男人的喘息声和女人放荡的叫声清晰地传了出来，那道女声娇媚入骨，带着情动时的沙哑。我就算是死也绝不会认错，那是沈听的声音。当然是你，他没碰我几次，哪里比得上锦州？这句话像一把淬了毒的匕首，狠狠扎进我的心口，搅得我5脏6腑都移了味。我死死地握紧了拳头，指甲深深嵌进掌心的皮肉里，渗出血珠来，却感觉不到半分疼痛。指节泛白，浑身的血液都在这一刻冲上头顶，又在瞬间冻结成冰。房间里迷乱缠绵的声音一句句钻进我的耳朵里，每一个字都像一把细小的针，密密麻麻地扎满了我的全身。我死死地握紧了拳头，指节泛白。如果说之前我还能勉强自欺欺人，那么现在我亲眼看着沈听走进酒店，亲耳听到他和徐锦州在房间里的所作所为。这顶绿帽子算是完完全全牢牢地戴在了我的头上。我转身离开，没有再停留半分，脚步沉稳地走进了电梯。电梯镜面映出我惨白的脸，眼底没有半分情绪，只剩下一片死寂的冰冷。凌晨时分，沈听悄悄回了家，他轻手轻脚地推开卧室的门，身上带着酒店的香氛味，还有淡淡的烟酒气和情欲过后的气息。他洗完澡之后，带着一身沐浴露的香气，从身后抱住了我，温热的身体贴在我的后背上，手臂环住了我的腰，感受到身后传来的温热触感，我忍不住在心里苦笑，和别的男人睡过了，回来又抱着自己的丈夫睡，她难道不觉得恶心吗？她轻轻晃了晃我的身体，把我摇醒，然后掀开被子，舒服地钻进了我的怀里。她的头靠在我的胸膛上，指尖在我的胸口轻轻画着圈。她和我说，她打算好了，明年我们再要孩子，到时候就是幸福的一家3口。她说现在就该好好享受当下，还和我提起度蜜月的那个小岛是她精心选的，让我把它买下来送给她，说只要3个亿，对我来说根本不难。她说这话的时候，眼里闪着贪婪的光，语气里满是理所当然，仿佛我天生就该为她倾尽所有。我抬眼看向满眼贪婪的沈听，月光落在她的脸上，映出她精致的五官，却照不进她眼底的欲望。原来她半夜把我摇醒，就只是为了让我花钱给她买一座岛。我垂下了眼眸，掩去眼底的冰冷与嘲讽，闭上了眼睛。我和他说，我明天看看吧，现在很晚了，快睡吧。沈听撇了撇嘴，似乎有些不满，却还是把我抱得更紧了，在我的怀里找了个舒服的位置，很快就睡着了。均匀的呼吸声落在我的耳边，我却睁着眼睛看着天花板，直到天亮。我对沈听的失望越积越深，最后彻底变成了一片麻木的荒芜。我现在无比期待离婚那天，沈听会是什么样的表情。度蜜月的前一天，徐锦州又一次找上了我，他直接堵在了我公司的地下车库里，靠在他的跑车上，嘴里叼着一支烟。他
他没有了上一次的嚣张，垂着眼睛，神色不明，眼底带着浓浓的烦躁与不安。他开口质问我为什么还不和沈听离婚。他说沈听和他保证过，蜜月之后就和我离婚，他已经等不及了，还警告我最好不要主动招惹沈听。他说话的时候语气里带着浓浓的不安，像是怕沈听会突然反悔，怕这场他自以为是的胜利最后会变成一场空。我勾了勾唇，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笑，反问他是不是担心过头了，怕沈听后悔。看来是他对自己太不自信了。徐锦州立刻恼羞成怒，把手里的烟狠狠扔在地上，骂了一句脏话，说只是因为我这个人诡计多端，他担心沈听会心软。我轻笑一声，反问他，我和沈听离婚不正合了他的心意吗？也不枉他费尽心机给我发了那么多照片。男人得意的点了点头，仿佛自己做了一件多么聪明的事情。我又开口说他现在说到底还是个男小三，当众威胁我这个正牌丈夫，这件事沈听应该不知道吧？徐锦州瞬间哑口无言，脸色一阵青一阵白，张了张嘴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我低声说，早知道他不敢告诉沈听，不过也无所谓，婊子配狗，天经地义。徐锦州瞬间被我激怒，攥紧拳头就朝着我冲了过来，眼里满是戾气。我不在意的起身离开，身后的保镖立刻上前挡住了发怒的徐锦州，将他牢牢控制住。我坐进车里，车门关上的瞬间隔绝了外面所有的喧嚣，车内的空间密闭而安静。我默默地看向副驾上放着的我和沈听的合照，照片上的我们笑得灿烂，是婚礼那天拍的。她穿着洁白的婚纱，靠在我的肩头，眼里满是笑意。明明就在几个月前，我们还恩爱非常。我把合照扔出了窗外，相框落在地上，玻璃碎裂开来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一只手却突然抓住了我手中的相框边缘，阻止了我扔出去的动作。周诗雅站在车外，眼睛红红的，漂亮的眸子里满是悲伤，脸上还带着未干的泪痕。她敲着车窗，指节因为用力而泛白，问我沈听都公然出轨徐锦州了，我为什么还不离婚？刹那间我僵在了原地。我按下车窗，冷着脸和他说，这件事与他无关。我重新启动车子，引擎发出低沉的轰鸣，周诗雅却拼命地拍打着车窗，不肯让我走，身体挡在车头前面，一副豁出去的样子。她在车外喊着我的名字，问我沈听都那样对我了，我难道还是舍不得？她质问我，比起沈听那个破鞋，她周诗雅到底哪里比不上？我不由得开口反问她，当初她当众骂我不要脸，自甘下贱的时候，怎么没告诉我她到底哪里比别人好？周诗雅的眼眶瞬间通红，眼里的泪水再也忍不住，大颗大颗的落了下来。她带着哭腔和我说，她后悔了，她当初不该那样对我。她说当时我对她那么好，她却不以为然，现在求我再给她一次机会，这次换她来追我。听到这话，我不禁有些愣神。突然，一阵熟悉的尖叫声传了过来，尖锐又刺耳。沈听气势汹汹地冲了过来，伴随着嗒嗒的高跟鞋声，一把扯开了车外的周诗雅。周诗雅被他推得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倒在地上。她转而看向车里的我，怯生生地喊了一声阿慈，眼里瞬间蓄满了泪水，一副受了天大委屈的样子。周诗雅站稳身体，不屑地推开沈听，当众戳穿了他和徐锦州搞在一起的事，骂他是个结了婚还红杏出墙的婊子。两个人在停车场里吵了起来，周围路过的人纷纷停下脚步，对着他们指指点点。周诗雅转而看向我，眼里满是祈求，仿佛我是他最后的救命稻草。见我始终没有出声，他最后叹了口气，语气里满是恳切。他说罢了，让我一定要相信他，沈听和徐锦州是真的有一腿，无论如何他都会等我。说完这句话，他转身就走，没有再回头。周诗雅走后，停车场里恢复了安静，只剩下我和沈听两个人。沈听垂着头，一言不发地坐上了副驾驶，关上了车门。车内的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，安静的能听到彼此的呼吸声。他死死攥住我的衣袖，指甲几乎要嵌进我的皮肉里，当场哭出了声。他哭着和我道歉，说徐锦州确实是他的前男友，他不该撒谎骗我，只是害怕我会误会，求我一定要相信他。他反复和我强调，他和徐锦州早就断干净了。沈听的眼尾红成了一片，原本精致的妆容哭花了大半，黑色的眼线晕开，顺着泪水流下来，狼狈又可怜，模样看起来梨花带雨。我见犹怜，他嘴里反复念叨着对不起，泪水打湿了我的衬衫袖口。我闭了闭眼，本就千疮百孔的心更是痛得彻底。都到这个时候了，沈听还不愿意和我彻底坦白吗？我揉了揉眉心，抽回自己的衣袖，避开了沈听的触碰。我和他说，先就这样吧，我想自己一个人待一会儿，蜜月取消。沈听先是愣了一下，似乎没想到我会说出这句话，随即哭得更厉害了。他发疯似的凑上来想要吻我，嘴唇胡乱地落在我的脸上、下巴上，仿佛这样就能证明自己的真心。他哭着求我相信他，说我还在怪他，可他和徐锦州真的没什么了。我开口问他，沈听，你为什么要一次又一次地骗我呢？我松开握着方向盘的手，直接把车后座的文件袋扔到了他的怀里。你不的事也瞒着我，何苦呢？我和他说，哪怕他婚前就告诉我这件事，我也不会这么生气。女人的哭声骤然一顿，整个人都僵在了原地，仿佛被施了定身咒。她讷讷地拿起文件袋，颤抖着手指打开，翻看着里面的内容。里面是一张张清晰的图片，还有医生详细的口述记录，他去医院做手术的时间、单据全都整理得清清楚楚。其实这个结果我很早之前就拿到了，只是我一直不敢打开看。那天从酒店回来之后，我第一次打开了这个厚重的文件袋，里面关于他捕魔的证据被整理得清清楚楚，
也就是在那一刻，我对他彻底死了心。车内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，连空气都仿佛凝固了起来。良久，沈听才抬眼看向我，眼睛里的泪水还在不断的往下落，声音里满是痛苦，问我是什么时候知道这件事的。我和他说，前几天拿到证据之后，我就开始怀疑了。如今他的反应更是坐实了这件事是真的，不是吗？沈听的面色惨白如纸，嘴唇哆嗦着，张了张嘴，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我的心里莫名升起了几分报复的快意。既然已经和沈听撕破了脸皮，那我也不打算再陪他演下去了。我火速向法院提起了离婚诉讼，拿出了这段时间以来我收集到的所有证据，从会所里的照片到他和徐锦州的聊天记录，再到酒店的监控录像，还有他做手术的全部证据，桩桩件件清晰明了。沈听在法院门口拦住了我，不顾周围来往人群的目光，死死地拽住我的胳膊。他哭着问我，非要离婚不可吗？他说他真的知道错了，不该一次次骗我，不停地和我道歉，泪水糊了满脸。沈听哭得楚楚可怜，周围路过的人都停下了脚步，对着我指指点点，窃窃私语的声音不断传来。我开口和他说，是他先背叛了我们的婚姻，不是吗？我问他，一面已经有了裂缝的镜子，他还会要吗？我戳穿了他谎称闺蜜发烧，实则和徐锦州去酒店的那晚的事。我说我最讨厌的就是撒谎，可他却一次又一次地骗我。他动了动嘴唇，嗓子哭得沙哑，嗓音嘶哑得不成样子。他哭着和我说，我们可以回到过去的。他说他只是害怕我会失望，才会对我撒谎，求我不要和他离婚。他说他暗恋了我好多年，才好不容易和我结婚。之前我的心里一直只有周诗雅，他心里有多难受，我根本不知道。我开口反问他，所以呢，他做的这一切到底是在报复我，还是在报复周诗雅？沈听的手猛地一顿，脸上的血色瞬间退得一干二净，随即露出了一抹苦涩的笑。他承认自己只是咽不下那口气，可他反复强调他是真的爱我，求我一定要相信他。他像献宝一样掏出那枚婚戒，戒指在阳光下闪着细碎的光，想要重新套在我的手上。阿慈，我们说好要白头到老的。他哭着和我说，这枚婚戒他一直戴在身上，他知道错了，我们才结婚2个月而已。是啊，白头到老，不过那早就已经是很遥远，再也不可能实现的事了。我甩开了沈听的手，那枚婚戒掉在地上，滚出去很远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身后的沈听刚想追上来，却突然顿住了脚步。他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接起电话的瞬间，他的脸色骤变，他急急忙忙地打了一辆出租车，扬长而去，甚至都忘了捡地上的那枚婚戒。看着手上被他胡乱塞过来的戒指，满心的荒唐感泛滥开来。我在心里告诉自己，顾慈绝对不能心软。后来我从梦英的口中才知道，那天徐锦州跳河了。而沈听正是因为得知了这个消息，才会匆匆忙忙地离开。这也恰巧证明了，在他的心里，徐锦州永远比我重要。我回到了空无一人的别墅，把所有关于他的东西全都收拾了出来，扔在了门外。安排好公司的一切事项之后，我反而有些无所适从。我辛苦打拼了几年的公司，已经交给了代理人全权打理，所有的流程都安排得井井有条。无论沈听愿不愿意离婚，这场官司打下来，在确凿的证据面前，他都必须净身出户。就在这时，我从前的老师给我打来了电话，电话里的声音依旧熟悉，带着温和的笑意，和多年前一模一样。老师在电话里问我，真的不考虑来帮他吗？说有个项目非常适合我。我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握着手机的指尖微微收紧。婚前老师就给我打过电话，问我有没有兴趣加入。当时我笑着拒绝了。我和他说，一个商人去搞学术，不是胡闹吗？老师在电话里和我说，我本就是学术出身，当年是专业里最有天赋的学生，要不是为了生活，也不会中途退学。他反复劝我好好考虑，语气里满是殷切，甚至说就当是老师求我了。耳边是老师熟悉的声音，他是我研究生时的导师，也是我大学时的专业课老师。从大一到研二，从护士到经士，我曾经以为我会一直跟着他做研究，可到头来一次次变卦的人都是我。研二退学之后，所有我经手的项目或多或少都受到了影响，可老师从来没有埋怨过我，更多的只是劝我想清楚就好。那时候的我满眼都是坚定，为了沈听，为了我们更好的生活，我觉得创业远比做学术有前途。而现在我确实犹豫了，我想我该为自己的梦想而活了。思虑再三之后，我答应了老师。电话那头传来老师连声的叫好，他说他就知道我早晚会同意的，只是时间问题。老师声如洪钟的声音从电话那头传了过来，带着毫不掩饰的欣喜。我一直压抑着的心终于松了下来。老师笑着和我说，不过我可得加油，现在得重新读研，可别让那群师弟师妹们笑话了。我轻声应了下来，嘴角不自觉地勾起了一抹久违的轻松的笑意。这亲切的声音一如多年前从未变过。而现在的我终于有能力去完成我那些未完成的梦想了。沈听不同意离婚，更不同意法院判决的让他净身出户的结果。他一次次提起上诉，一次次找各种关系，试图扭转判决结果。可在实打实的出轨证据面前，法院最终还是强制判决了我们离婚。他婚内出轨的证据确凿，没有资格分走任何婚内共同财产，只能带着自己的东西净身出户。沈听天天守在小区门口蹲我，不管刮风下雨，每天都等在那里。他瘦得不成样子，眼窝深陷，颧骨高高凸起。往日里爱美精致的他，脸上连妆都没有化，头发乱糟糟的扎在脑后，身上的衣服皱巴巴的，再也没有了往日里光鲜亮丽的样子。他拦住我，
哭着问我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和他离婚。他挽住我的手，冰凉的手指死死地攥着我的胳膊，哭成了泪人。我开口反问他，沈婷不这样，我们能离得掉婚吗？我说我是长情，可我也同样绝情，而他又算什么呢？我用力摆脱了沈婷的纠缠，转身就要离开，没有半分犹豫。沈婷却突然换了一副嘴脸，准确来说是终于原形毕露了。她在我身后放狠话，尖利的声音划破了小区里的安静，说和我离婚是我亏大发了。她说徐锦州样样都比我好，就连床技都比我强不知道多少倍，让我等着瞧，别到时候像条狗一样滚回去求他。我没有理会身后歇斯底里的沈婷，脚步没有半分停顿，坐进车里驱车离开。后视镜里他的身影越来越小，最后彻底消失不见。他和徐锦州是好是坏，都和我没有半点关系。我需要做的是专心备考上岸，而不是在和沈婷、周诗雅他们无休止的扯皮。我直接对外放出了自己要出国的消息，和所有与沈婷、周诗雅共同的朋友都断绝了来往。我换掉了手机号，搬离了原来的房子，彻底从他们的世界里消失了。我把所有的时间和精力都投入到了备考当中，每天泡在图书馆里，从清晨到深夜，日子过得忙碌又充实。那些曾经的伤痛，仿佛也在日复一日的学习中渐渐被抚平。我成功考上了 S 大的研究生，重新回到了阔别多年的校园，走在洒满阳光的校园小路上，听着周围学生们的欢声笑语，我的心里前所未有的平静。手上的项目更是取得了突破性的进展，拿到了国家立项的支持。学术成果展示那天，会场里坐满了业内的专家和学者，我穿着熨帖的西装，自信地走上台发言，滔滔不绝地介绍着我的项目。台下的灯光落在我的身上，掌声一次次响起，数年的心血在这一刻终于得到了最好的展现。离开酒店的时候，外面下起了淅淅沥沥的小雨，冰冷的雨丝落在脸上，带来一丝凉意。我却意外撞见了阔别许久的徐锦州和沈婷，两个人正纠缠在一起，在酒店门口的屋檐下吵得不可开交。沈婷死死地拽住徐锦州的胳膊，指甲几乎要嵌进他的皮肉里，语气里满是哀求，质问他怎么能这么对他，居然还和别的女人开房。他的头发被雨水打湿，乱糟糟地贴在脸上，身上的衣服也沾满了泥污，狼狈得不成样子。对面的徐锦州脸上满是不耐烦和厌恶，再也没有了当初的意气风发。老子都被你害破产了，这个婚我离定了，你就等着收拾东西滚吧。他恶狠狠地甩开了沈婷的手，力气大的直接将沈婷一把甩到了地上。沈婷摔在积水里，浑身都湿透了，他却还不解气，上前踹了他两脚。周围路过的人纷纷围了过来，对着他们指指点点，拿出手机拍照。我本想绕开他们走，毕竟眼不见为净，可沈婷却一眼就瞥见了我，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像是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他泪眼婆娑地看向我，从积水里爬起来，跌跌撞撞地朝着我跑过来，质问我怎么会在这里。看见他跌倒在地上，都不肯扶他一把。他漆黑的眸子里满是破碎的悲伤，还有一丝卑微的祈求。我装作没听见，脚步没有半分停顿，转身就走。沈婷却像块牛皮糖一样，死死地跟在我的身后，嘴里不停喊着我的名字。我启动车子的时候，他更是不要命地站在车头前面，张开双臂拦住我的去路，笃定我不舍得撞他。他的脸上满是疯狂，眼里带着破釜沉舟的决绝。我直接叫来了酒店的保安，让他们把沈婷拖走。两个保安上前，一左一右架住了沈婷的胳膊。沈婷在保安手里挣扎得很是厉害，嘴里不停骂着脏话，活脱脱像个撒泼的疯妇。他见我始终丝毫不理睬，更是气得连连踹我的车屁股，骂我是王八蛋，是负心汉。直到保安把他拖走，他的叫骂声才渐渐消失在雨里。我坐进车里，发动车子，平稳地驶离了酒店。后来我从朋友的口中才知道，他和我离婚不到半个月，就火速和徐锦州结了婚。可徐锦州天生就是个花心的性子，怎么可能守着沈婷一个人过日子？沈婷嫁过去之后，不仅要天天和层出不穷的小三小四斗法，更是因为生不出孩子，在许家受尽了冷眼。自从沈婷嫁过来之后，许家的生意就一落千丈，下滑的厉害。年初许家彻底破产之后，就更是一蹶不振。沈婷自然舍不得自己富太太的生活就这么破灭，一个劲的想要巩固自己的地位，对徐锦州管得越来越严。他们俩3天2头就上演一出捉奸撒泼的闹剧，几乎成了整个圈子里最大的笑料。沈婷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完全就是她咎由自取，和旁人没有半点关系。在遇到沈婷之后不久，周诗雅就顺藤摸瓜地找上了我。她找到了我的实验室，等在楼下，从清晨等到了傍晚。一别3年，她依旧是记忆里的样子，穿着精致的连衣裙，画着完美的妆容，只是脸上平白多了几分挥之不去的哀愁，眼角也多了几道细微的纹路，再也没有了当年大学里的意气风发。他开口问我这3年过得好不好，语气里满是刻意的关心，还有一丝小心翼翼的试探。我冷着脸回他，没有了他和沈婷的纠缠，我过得自然很好。周诗雅的脸色白了白，捏着包带的手指微微收紧，咧爪着和我道歉，说以前是他太任性了。他说即使过了3年，他还是忘不了我。
求我再给他一次机会，这次换他来追我，当我的舔狗。周诗雅说这话的时候，眼里满是刻意营造出来的爱意，丝毫看不出半点心虚。要是我不知道她马上就要嫁给一个年纪都快能当她爸的男人，我恐怕真的会有一丝犹豫。我直接开口拒绝了他，说不可能，让她还是乖乖嫁人。周诗雅的脸色又羞又红，眼眶瞬间红了，急忙和我解释，说她是真的爱我，真的不想嫁给那个叫王磊的男人。她说那个男人不仅好色，光是私生子就有好几个，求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掉入火坑。她的泪水大颗大颗的落下来，哭得楚楚可怜，和当年那个高傲的大小姐判若两人。我嘲讽地看着泪流满面的周诗雅，反问她，那又怎么样？她求我，我就一定要帮她吗？周诗雅的脸上瞬间涌现出不可置信的表情，仿佛我说了什么天大的笑话。我可是你的白月光啊！她不敢置信地喊出这句话，仿佛我不帮她就是犯了天大的错。我嗤笑一声，让她别再做她的女主梦了。我和她之间早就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我说她作为白月光就该像个死人一样安安静静的，别再来打扰我的生活，否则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说完这句话，我转身走进了实验楼，没有再回头看他一眼。无论是沈听还是周诗雅，伤害过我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原谅。周诗雅结婚那天，我去了现场，婚礼办得极尽奢华，酒店门口摆满了白色的玫瑰，红毯从门口一直铺到了宴会厅。可现场的气氛却算不上热闹，宾客们脸上都带着客套的笑意，窃窃私语的声音不断传来。他的新郎是个年近50、油光满面的男人，大腹便便，眼神浑浊，和强撑着笑容的周诗雅站在一起，显得格格不入。我知道周家给了周诗雅2个选择，一个是乖乖嫁人，往后依旧衣食无忧，保住周家的富贵；另一个是和周家断绝关系，彻底在上流圈子里消失，一无所有。周诗雅妄想选第3条路，钱、地位和幸福，她全都想要。她想把我当成她摆脱这一切的踏板，绝无可能。婚礼进行到一半，我转身离开了宴会厅，没有再多看一眼。我打算申请出国交流，继续在学术上深耕钻研，去完成我年少时未完成的梦想。可沈听却偏偏还要来找我的麻烦，一连几天，我上下班的路上都能感觉到有人在跟踪我。那道目光阴魂不散，无论我走到哪里，都紧紧地跟在我的身后，带着浓浓的恶意。联想到前不久沈听被许家扫地出门的消息，我心里瞬间有了数。我决定主动给沈听一个可乘之机，不然以他的性子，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1年1度的慈善晚宴定在了市中心的5星级酒店，业内很多知名的学者和企业家都会到场。晚宴结束后，我在保镖的护送下离场。走到走廊拐角的时候，我以去卫生间为理由，让保镖在外面等候，避开了人群和保镖。我知道他一定不会放过这个对我下手的好时机。卫生间里的灯光惨白，瓷砖地面光可见人，空气中浮动着淡淡的消毒水味。我刚走进卫生间，身后的门就被狠狠推开，又瞬间关上反锁了起来。一把闪着寒光的刀尖瞬间对准了我的喉管，冰冷的金属触感贴着我的皮肤，激起一阵战栗。沈听的脸出现在我的面前，头发凌乱，眼里布满红血丝，脸上满是疯狂的恨意。沈听的声音里满是怨毒，说这一切都是我逼他的。他握着刀，手腕用力，就要往我的脖颈上刺来。我身体猛地向后一仰，堪堪避开了要害，刀尖避开了我的喉咙，结结实实地插在了我的小腹上。剧烈的疼痛瞬间席卷了全身，鲜血鼓鼓地流了出来，瞬间浸透了我的衬衫。我抬起左脚，用尽全身力气，直接踢翻了卫生间里的花盆，陶瓷花盆摔在地上，发出巨大的碎裂声响，在空旷的卫生间里不断回荡。巨大的声响让守在外面的保镖立刻闻讯赶来，用力撞开了反锁的卫生间门。他们冲进来的时候，看到的就是沈听拿着带血的刀，想要继续对我灭口，而浑身是血的我已经瘫倒在了地上。保镖立刻上前夺下了沈听手里的刀，将他牢牢控制住，直到被抬上救护车的时候，我的意识都还算清醒。救护车的鸣笛声在耳边呼啸，车窗外的夜景飞速倒退，周围众人的窃窃私语一句句落入我的耳朵里。有人认出了沈听，议论着他就是那个靠暗恋人设出名的网红。有人唏嘘着他都因为出轨翻车了，居然还有胆子来杀前夫，实在太过恶毒。还有人感叹着知人知面不知心，我实在是倒了大霉，才摊上了这么个货色。被警察铐着带走的沈听脸色阴沉的可怕，眼神里满是怨毒。他死死地盯着我，嘴里破口大骂，说我不是个东西。只是事实就摆在所有人的眼前，人证物证俱在，又有谁会相信一个杀人未遂的罪犯呢？沈听最终锒铛入狱，因故意杀人未遂被判处了有期徒刑，往后的好几年他都要在监狱里度过，这是他应得的报应。警察局那边传来消息，说沈听在监狱里一直想见我一面，托人带了很多话出来，说他知道错了，想当面和我道歉。我直接拒绝了。我和沈听本就是2个世界的人，我不想也不会再和他有任何的联系。我曾经为了他放弃了我的学术梦想，放弃了我从少年时就怀揣的热爱，一头扎进波谲云诡的商场，只为了给他一个他想要的未来。可到最后，我倾尽所有搭建的未来，在他眼里不过是一场可以随意丢弃的笑话。而现在，我只为自己而活。我重新捡起了我曾经放弃的热爱，回到了本该属于我的赛道上。那些曾经为了别人而收敛的光芒，如今终于可以毫无保留地为自己而绽放。海外的实验室里永远亮着不熄的灯光，精密的仪器发出细微的运转声响，
窗外是异国他乡的漫天飞雪，落在干净的玻璃窗上，晕开一片朦胧的水雾。我穿着白大褂，指尖划过实验报告上的数据，眼底是前所未有的平静与笃定。往后余生，我只求自己所得，行之坦荡，问心无愧。